一大早，喀拉昆仑高原的天刚蒙蒙亮，新疆军区某边防团官兵已经准备出发。按照计划，今天他们要对预定点位进行巡逻。本次巡逻主要采取徒步与乘车相结合的方式进行。按照刚才的小组划分，等着。巡逻车在海拔5000多米的高原上行进，官兵们始终保持着高度警惕。车外寂静的高原是他们用生命和鲜血捍卫的地方。2020年4月开始，有关外军违反两国协议协定，抵边越线，搭建便桥，修建道路，频繁在边境越线争控，试图单方面改变边境管控现状，导致边境局势陡然升温。在搭设一个帐篷以后，现在又搬过来一个新的帐篷。6月，外军公然违背与我方达成的共识，悍然越线挑衅。按照处理边境事件的惯例和双方之前达成的约定，团长齐发宝本着谈判解决问题的诚意，仅带几名官兵前出交涉，却遭到对方蓄谋暴力攻击。齐发宝组织官兵一边喊话交涉，一边占据有利地形，与数倍于己的外军展开殊死搏斗。增援队伍及时赶到，官兵们奋不顾身，英勇战斗，一举将来犯者击溃驱离。外军溃不成军，抱头逃窜，丢下大量越线和伤亡人员，付出了惨重代价。在前出交涉和激烈斗争中，团长齐发宝身先士卒，身负重伤。营长陈红军、战士陈祥荣突入重围营救，奋力反击，英勇牺牲。战士肖思远突围后义无反顾返回营救战友，战斗至生命最后一刻。战士王卓冉在渡河前出支援途中，拼力救助被冲散的战友脱险，自己却淹没在冰河之中。这些英雄的边防官兵，把青春、鲜血乃至生命留在喀拉昆仑高原，筑起巍峨界碑。中央军委授予齐发宝卫国戍边英雄团长荣誉称号，追授陈红军卫国戍边英雄荣誉称号，给陈祥荣、肖思远、王卓冉追记一等功。英雄虽已离去，精神永驻边关。严峻边防斗争中，官兵们更加懂得了边防军人的责任与担当。英雄事迹感召下，官兵们守边护边、不怕牺牲的信念更加坚定。去年底，这个团服役期满的战士全部主动申请留队，继续在英雄曾经战斗过的地方战斗。本来打算服役期满了就回家，但是经历了去年的边防斗争，让我更加认清了边防军人的价值。边关虽苦，但总要有人守，只要边关一天需要，我就一天不走。有人团员，
是因为有人守护团员。这个春节，在喀拉昆仑高原驻训的新疆军区某师官兵，学习英雄事迹，激发练兵热情，成为自觉行动。某驻训场上，一场坦克综合科目强化训练正在展开。我们利用冬季寒冷时节，集中研究高原实战中诸多重难点问题，官兵们士气一直很高，我们有信心有能力打败一切来犯之敌。今年一月，这个团列装15式轻型坦克，新装备到来后如何充分发挥战斗力，成为全团上下最关心的事情。春节期间，官兵们几乎没有休息，训练一直抓得很紧。现在我们有了新装备，钢多了，气要更多，骨头要更硬，我们要加紧训练，更加熟练运用装备，做到随时亮剑迎敌。武器装备更新换代，后勤保障也在不断完善。新式轮式救护车、全地形后勤运输车以及新型保温营房、保温菜窖、防寒备装等一大批物资装备先后配发部队，让驻守在喀拉昆仑高原的官兵们有了坚实的支撑保障。千里热血边关，遍地英雄屹立。尽管已经立春，但喀拉昆仑高原依旧冰封雪裹，气温低至-30多摄氏度。面对极寒缺氧的恶劣天气，万千官兵发扬喀拉昆仑精神，捍卫着英雄誓死捍卫的国土，肩负着英雄用生命践行的使命。英雄的事迹极大地鼓舞了官兵的战斗意志。现在是一年当中最冷的时候，但是全体官兵为国戍边的热情高涨，我们宁肯高原埋忠骨，也绝不丢失祖国的一寸领土。喀拉昆仑高原虽然高寒缺氧，因为戍边官兵的坚守有了生命的色彩；虽然古老苍凉，因为驻训官兵的到来有了火热的气息。一代代边防军人把青春挥洒在喀拉昆仑，也把最纯粹的忠诚镌刻在喀拉昆仑，誓死捍卫这片土地，成为他们最崇高的使命，最坚定的信念。我们珍爱和平，别人的东西我们一分一毫也不要，但绝不允许任何人、任何势力侵犯祖国的领土和主权。我边防官兵始终牢记为国戍边神圣使命，时刻保持高度戒备状态，做好长期斗争准备，坚决捍卫祖国领土和主权完整，坚决维护边境地区和平安宁。